我们现在来介绍一下三合贵人生肖手机吊饰的老鼠。好，如果您是属于老鼠的生肖属老鼠的那如何用最快的方式来找到贵人呢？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就是所谓的三合生肖贵人的一个图一个表格在这边。生肖属老鼠的，它的流年贵人就是牛，身体贵人就是龙，财运贵人就是猴。那老鼠遇到马就是属于六冲，那老鼠遇到羊就是属于六害。所以说，不管在做任何的一个人际沟通或者是做生意啦如果您随身属老鼠的人随身需带牛这种图像，不管是玉的吊饰啦，或者是纸的啦，或者是陶土的啦，或者是胶纸陶啦，图像式的都可以都有这个象征的意义那带了牛以后就比较会官司是非就比较少那带牛的龙的话就比较减少意外血光对身体也比较好。那带猴的话对财运最佳。所以说属老鼠的人，他如果想要去做生意，想要促成的时候，如果能够带牛、龙、猴这三只其中一只或者是三只把它串在一起他就能够贵人很显旺就来帮助他得到很大的财富所以说记得这一辈子的贵人是牛、龙、猴那对他比较不利的要注意一下老鼠的就是马这个六冲六害是羊所以说这个是属于老鼠的。那我们公司有发展两个这个纯玉缅甸玉手雕刻而成的这是小型的就是属老鼠的需要带的就是这三只。那大的吊皮包，小的吊手机所以说如果有需要的话，这是一个不求人的不必求别的贵人的要求贵人自己求的一个很方便的一个开运物品